人生别等失去了才知后悔，很多缘分一旦转了身就再也找不到了，很多感情一旦错过了就再也回不来了，很多真心一旦凉透了就再也暖不过来了。感情的世界里没有谁离不开谁，只有谁不珍惜谁。那些吵着嚷着要走的人大部分都是虚张声势，只有那些悄无声息关上门的人才是真正寒心绝望要走的人。所以不管是哪一种感情，拥有的时候好好珍惜，陪伴的时候用心对待，不要等失去了才后悔，不要等离开了才挽留。人走了哭是多余，情变了求也没用。人生路上感情是调味剂，没有感情的人生枯燥无味，没有感情的生活漫长难熬。朋友的出现带来了友情，爱情的出现带来了甜蜜，家人的出现体会到温暖。无论是哪一种感情，珍惜才能长久，失去不会再有。人与人之间真情难遇，请别轻易浪费，情淡了不会再浓，心远了不会靠近。心和心之间真心难买，请别随便的辜负，谎多了周全不了，心寒了再难暖回。